最近，伐木工世界锦标赛在德国斯图加特开赛了，来自世界各地的伐木高手齐聚一堂，展示了他们高超的技艺。伐木工人世界锦标赛是有多个单项比赛，主办方试图从各个方面考察选手们的伐木技巧。首先进行的是一分为二环节的2项比赛，在这一环节当中，选手需要分别将2段木桩拦腰砍断，谁用时最少谁就获胜。接下来是锯木桩项目的较量，选手要比拼谁用电锯锯下的木片又薄又快。最终，来自澳大利亚的选手布拉德·德罗萨以最高分获得本届伐木世锦赛的个人组冠军。美国选手马修·科加尔和来自捷克的马丁·科马雷克分获第2、第3名。在团体组的比赛中，增加了手动锯木环节，选手不仅要比拼技术，还要比拼力量、耐性和心理承受力。经过一番较量，最终新西兰队获得团体冠军。